嘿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F 小 Overland。霍迪这段时间一直都待在湖南，今明2天应该是这段时间天气最好的了，所以准备去湖南醴陵的官庄水库去露营，跟我的朋友方叔叔一起。他从刘亚那边过去，刚好这个地方在我们2个的地方之间。过去50分钟，现在我们出发。现在到了官庄水库的坝头这里，这是我们的集合点，在等方叔叔过来集合。方叔叔好啊！好啊！集合了！好啊！方叔叔，下面已经有人在露营了。对啊，这个下面怎么这么舒服的呀？今天天气也好，比较晴朗。明天就要下雨，我们还在里面吧？对，我们还在里面。对，准备下道走一点土路。哦，我看到那个平台有人站嘞，他们应该会走的，我们就去那个地方露营吧。对对对，那个地方好。天幕多久没有用过了？哇，都发霉了，今天赶紧拿出来晒一下。肉好吃吗？太香了。